朋友们，大家好！日产的轩逸经典从上市到现在已经10年时间了，很多人都说这台车的安全性不好 ，CVT 变速箱爱坏，而且呢车子动力比较差。那为什么现在这台车呢依然卖得非常好？今天呢就带大家来了解一下这个轩逸经典它到底有哪些优缺点。这是一辆16年出厂的轩逸经典，跟现款的轩逸经典都是搭载这个第二代的 HR16 1.6的自然吸气发动机。这个自然吸气发动机呢，优点非常明显，就是这个皮实耐用，发动机静音性还有节音性都非常好。这个发动机的功率是有85千瓦，动力呢属于一个中规中矩。第14代轩逸搭载的这个发动机呢是第3代的 HR16，比这个省油性会更好一点。这个发动机啊，除了在12年到14年左右的时候，有一些出厂就有这种通病，就是发动机烧酒，因为活塞环材质的问题。像15年之后的，基本上是非常好用的，质量也是非常稳定。所以大家在买这种轩逸车啊，12年到14年左右的车型啊，大家一定要看好这个发动机，大部分它都会烧机油。这台发动机平常保养呢也是比较省心，也是比较便宜的。像这个自然吸气的发动机啊，最便宜的矿物油就可以用，而且只要你保养好，轻轻松松跑个20-30万公里，没有任何问题。所以这台发动机啊，它是非常耐用的。那与这台发动机搭载的变速箱呢，就是被大家吐槽的轩逸的 CVT 变速箱。这台 CVT 变速箱在15年左右出厂的时候，很多都有这个变速箱阀板的通病，还有变速箱的异响通病。但是从16年之后的话，几乎是没有这种问题了。但是咱们暴力驾驶的话，这个钢带是比较容易磨损的。其实说到 CVT 变速箱，不只是日产，像本田、丰田，只要是这种 CVT 变速箱，您暴力驾驶它都不会说太耐用。所以像这个日产轩逸这台车呢，对于咱们城市用车，只要是开车习惯比较温柔，这个变速箱呢一般也是不容易坏的。但是前提呢，一定要保养好啊，6到8万公里换一次变速箱油最好。所以这个 CVT 变速箱加上这种自然吸气的发动机啊，对我们城市用车是非常友好的，而且油耗也比较省，保养起来也比较便宜，而且平顺性、舒适性也非常好。那如果你对动力有需求，那就不要选择这个轩逸车，因为本身就是1.6的自然吸气发动机，再加上是一台 CVT 的变速箱，它的动力肯定会很肉。轩逸经典的底盘用料呢是非常简单的，后部呢就是一个普通的扭力梁式悬架。这个结构呢就是比较简单，而且成本比较低。这个底盘下面呢很多地方也没有这种防锈装甲，像这个后备胎的这个后备胎罩啊，上面就是这个喷的漆，没有任何防锈的涂层。但在底盘中间这个位置呢是有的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个涂层呢还是非常的均匀，两边都是。然后呢，我们看一下前悬架。它的前悬架采用的也是一个半幅式的前悬架，因为这个地方的结构没有直接连到我们的前大梁上，所以轩逸经典这台车开起来底盘的质感就是软绵绵的，没有什么操控可言。好在呢，这台车呢它底盘下面没有什么异响的通病，质量还算稳定。轩逸经典在这个价位当中，比这种级别的其他日系品牌的内饰用料还是要好一点的啊，比如说这个门板，像这个上面采用的全部都是搪塑工艺，这个地方呢都是一个仿真皮的，而且内饰的座椅舒适性非常好，这也是日产车的一个优点。我们看一下这个车的油耗，我们可以看啊，这个车油耗表现非常不错，像这个车综合路况，它的油耗呢是表显6.2，还是非常省油的。而且轩逸经典卖得好的很大一部分原因呢，也是内饰空间比较不错，特别是它的后排空间。舒适性包括座椅的舒适性都非常好，而且空间呢也是比较大的。轩逸经典的优点就是空间大、舒适性好、省油，而且后期也比较保值，再加上这个车养车成本比较低，所以这些优点刚好符合了我们大部分人买家用车的一个需求，所以它的销量呢才会一直保持的这么好。但是轩逸经典的缺点也比较明显，就是这个车的动力比较差， CVT 变速箱呢不能暴力驾驶，再加上车身结构的原因，还有底盘的质感。所以经常跑高速或者对动力有需求的朋友就不建议选择它，因为它的高速稳定性还有它的安全性非常的一般。好，朋友们，今天这个视频呢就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可以点个赞，点个关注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